林佳明，你给我留下来。佳明，为什么你这次的考试这么不理想？是不是有什么原因吗？快点回答啊！是不是谈恋爱害了你啊？还是你的家庭问题啊？可是我没有。喂，林佳明，老师通知我说你数学考不及格，你到底有没有好好温习功课啊？我有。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，你知不知道我工作很累啊？为什么你就是不争气点？我真是生个叉烧好过生你啊！我已经很尽力了。我不要听什么尽力，我要的是成绩。隔壁家的小黄年年考第一，你却给我年年倒数第一，连我们家的面子都没有。什么？分手？雨晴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